哎，周琦，今天火箭队是反败为胜，能不能给我讲讲比赛中间你们有什么样的布置和转变？主要还是贯彻教练的意图吧，因为我们之前包括进攻防守这种制定的计划吧，然后我们也是一直在全力以赴的去按照教练说的去做吧。今天场上也是碰到了阿布，哎，阿布，咱俩一起来吧。今天你们两个人在一起第一次相遇，有什么样的感觉？跟我们分享一下。还行。老大哥先说吧。All right, let's go。再见。其实就是一场正常的比赛吧，因为不管说我们两个代表哪个队，只是说对于中国球员来说，能站到这个舞台上，不管是打还是不打，都是一种学习吧。因为这种体验不是说每个人都能有。好，谢谢周琦。今天不用翻译，回来演播室吧。